大一三年，我们的心里大致经历了这么几个阶段。2020年是恐慌中还有点小兴奋，恐慌是源自对病毒的未知，新冠的传染性如此之强，似乎比当年的非典犹有过之。李文亮等医护人员的去世，还有那些素未平生的无辜者，都让我们始终被笼罩在一层恐惧的阴霾之下，但恐慌之中却又夹杂着那么一丝小兴奋。这丝兴奋是因为以往波澜不惊的生活突然遇到了百年未有之大变局。由于疫情和风控，以往每天连轴运转的琐碎日子终于被按下了暂停键，可以名正言顺地躺下来歇歇了。记得疫情爆发时，媒体特别爱说一个词，叫做拐点，人们也特别爱听这个词，因为它代表在高峰之后，病毒将会屈服在人类无所不能的科技之下。但仅仅一年后，随着新冠变异毒株的不断出现，病毒的传播能力大大增强，疫情也东一榔头西一棒子，毫无消退的迹象。绿码和口罩成为出行的必备，隔离和风控也成为了人们最担心的事情。许多人开始在不确定的生活中艰难度日，很多人都在无休无止的反复封控、反复停工停学中陷入了间接性的抑郁症。科学家和专业人士们一会儿乐观的预测疫情很快就能结束，一会儿又悲观的估计疫情可能这辈子都不会结束的。古人说大疫不过三年，所以我们一开始是对2022年充满了期待的，期待某一天我们一觉醒来就能突然传来一个好消息，也许是新冠彻底消失，也许是病毒被人类征服。我们怀着极大的期望，盼着这一天赶紧到来。在20条优化政策出台以后，很多人都为此叫好，他们害怕在家隔离，期盼着多一点的选择空间。但好景不长，就在20条宣布不久，奥密克戎好像通了人性一般，用一种更加猛烈的姿态再度袭来。疫情在国内很多千万级人口的大城市里不断出现，孩子停课，大人停工，快递停运，城市停摆，百姓苦，国家难，所有人都被折磨得精疲力尽，所有人都焦躁不安，只有排队做核酸成了日常生活的标配。人们仿佛都被偷走了三年时光，在这三年里，没人能在公交地铁上开怀大笑，也没人能在旅途中一帆风顺。这三年损失的不仅是经济，更彻底改变了人们的心理和行为习惯。人们在病毒中被病毒一点一点的驯化，这种情绪基础也是国家进一步优化的现实环境。新冠病毒对人们的驯化就好像一座监狱，刚入狱的时候你痛恨四周的高墙，但慢慢的你会习惯于生活在其中，最后你会发现自己不得不依靠着它生存。新冠肺炎就好像把全人类都关进了一座没有自由的监狱，人们都在被渐渐驯化，所以就算现在国家优化了防疫政策，很多人仍然会选择待在屋子里不要出来。想要实现群体免疫，当然需要以感染一群人为代价，但现在我们似乎也没有更多的时间和代价去实现所谓的群体免疫，因为我们的医疗资源显然是不够的。但与此同时，我们也要意识到做任何选择都要有相应的成本。在国际社会上，中国已经没有任何可以参考和学习的对象了。得益于前期打地主式的高强度防疫策略，我国与其他国家之间已经形成了对新冠免疫力的鸿沟，考虑到病毒自行寿终正寝的可能性微乎其微，我们经受一次感染的大浪潮可能在所难免。那为什么还要放开呢？因为让人民活下去才是国家的终极愿望。这三年来普通百姓太难了，城里的百姓要还车贷房贷，老人病了要去医院，孩子也得上学，这哪一样不需要钱？村里人不管是种粮种菜还是养猪喂鸡，最后的目的也都是卖到城里去挣点辛苦钱。世人慌慌张张都为那碎银几两，偏偏那碎银几两能解万般惆怅。由于疫情，道路封控，村庄静默，农民们连地都没法种，又怎样才能把操劳一年的粮食换成钱呢？人们眼下越是艰难，对未来就越发迷茫，这种迷茫会反馈到消费上，就又会让我们在中等消费陷阱里越陷越深。眼下正是第三年的年末，在即将到来的新的一年里，我们应当重新审视病毒对我们带来的影响。这种影响不仅仅体现在生命安全上，也体现在心理健康和
经济价值上。既然要算总账，那我们就不能只看某一点，也不能忽视任何问题的存在。风控当然方便省事，却也容易忽视少数人的需求。而抗疫的目的不是为了把人死死控住，而是为了让更多的人活着。在早期时，我们的严防死守让人民的健康得到了有效的保障，但现如今病毒的致死率已经呈几何级别下降，但它带来的次生灾害正在毁掉很多人的活路，所以我们要调整思路。疫情逃走的三年，我们没有从头再来一遍的机会，但问题是接下来的三年还有下一个30年，我们该如何去适应这个复杂的世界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们的人口太多，抵抗力弱的人群基数庞大，基础医疗设施也不够完善，所以一直步伐缓慢。我们要有足够的耐心，家里有垃圾出老鼠了，我们就应该扫清垃圾，抓住老鼠，而不是把房子拆掉。比病毒更可怕的是人心，这人心分为两种，一种是最为听话懂事的普通人们，他们为了抗疫年年忍耐，一次次的服从大局，他们原本万众一心，同仇敌忾，是要将病毒从人间铲除。但另一种大发国难财的歹人之心，却在瓦解人民的信念。比如前段时间频频爆出的核酸结果造假事件，他们为了金钱和利润，甚至故意扩大传染，搞乱疫情。所以继广州取消社会面检测后，很多大城市也都陆续发布了出行不再查验核酸码的通知。除了各地宗榜，专家们也在纷纷科普病毒的毒力已经进化到季节性流感的水平，有些甚至还不如季节性流感。大批专家之所以现在站出来表态，我觉得是为了让大家安心，因为那些从疫情中不断赚取利益的资本们，他们一点儿也不希望疫情停止，即便他们已经赚到了几辈子都花不完的钱。但这种发国难财的人，你也别指望他们会见好就收。所以尽管不断松绑，有些人还是在不断的起哄。就比如前几天热搜上的保定疫情，明显就是有人在花钱带节奏。还有辽宁网友发现自己一天内明明只做了一次核酸，却有三份阴性证明。有数据统计，三年来国内有近20000家医学或检验公司成立，其中与新冠检测相关的上市企业有109家。在小编看来，核酸企业就不应该上市，不过现在也不应该一下取消所有核酸点，因为中国太大了，人太多了，想要让所有民众一下达到共识的路还很长。现在还有不少人害怕没有核酸寸步难行，跑去自费做核酸，所以想要达成共识，除了不断的科普，大概各种抗原检测也会陆续走入我们的视线。原因很简单，核酸检测代表的是不断风控，而抗原代表的是自愿原则。参考国外，他们就是要求人们自觉抗原检测，居家隔离，等到抗原检测也走下舞台的那一天，说明疫情就真的彻底远去了。接下来有些资本肯定还会继续反扑，上演最后的疯狂，大家也要做好心理准备。但撑过这一阶段后，这些私人核酸企业的市场将会真正消失。大疫三年，我们失去了很多东西，包括物质上的损耗和精神上的蹂躏，但同时我们也有所收获，包括对当下的珍重，还有对老一辈人的理解。原来所谓岁月都是苦难与辉煌共同编织的历史，所谓人生都是忍耐与奋斗共同书写的传奇。我们也成为了历史的见证者和书写者，也必将成为子孙的领路人。青山遮不住，毕竟东流去。各位，世上没有十全十美，万物皆有裂痕，那里才是光照进来的地方。